萨瓦迪卡，Ben 大家好，我是 Ben，欢迎回到泰语标志。这一集是泰语标志第六集。那我们一样来看几个标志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喽。第一个是“凯梯丁”，“凯梯丁”，“凯”是卖的意思，那“梯丁”是土地，所以“凯梯丁”合起来就是卖土地的意思。好，第二张图是“ Dawn」。 Rap in the dawn rap in the 是高兴的意思，d ้ w n ร a p 是欢迎的意思，所以大家猜得到整个标志是什么意思吗？i n the dawn ร a p 没错，就是欢迎或是欢迎光临的意思。好，下一个标志是สนใจลงค r สนา，สนใจลงคอส是对什么什么感兴趣。 隆是往下的那个下，c o s ฆษ n a 是广告的意思，所以大家猜得到意思吗？存在隆 s ฆษ n a 好，就是如果你对下广告有兴趣的话，通常后面会给你一个联络的方式，就请你联络谁谁谁或是什么什么什么电话。好，接下来下一个标志是，coconut，采，บริการ ข o p คุณที่ใช้บริการ。ขอ是谢谢、感谢的意思。那 T 呢有点像是英文的 thank you for，谢后面加你要感谢的事情或是东西。ใ是使用的意思，玻璃杆是服务，所以整句应该很好理解。ข o p คุณที่ใ玻璃杆就是感谢您使用我们的服务。好，接下来这一张图片是。 如，วมตลาดนั如，วันเสาร์อาทิตย์、嗯，ร是相加结合的意思。ตลาด是市场，那是约会的约，所以ตลาดนัด就是会在一个固定的时间，呃，大家聚集在一起的一个市场，所以中文可以翻成市集。วันเสาร์，วันเ是星期六的意思。 那阿提这个字呢，有星期也有太阳的意思。那如果跟前面的弯结合，弯阿提就变成星期日、星期天。好，所以弯槽弯阿提就是六日、星期六跟星期日。那中间那个杠杠呢，可以读藤，弯早成阿提，星期六到星期日。好，所以星期六、星期日的市集就可以翻成周末市集。 รวมตลาดนั好，这个礼拜的最后一个标志是 ham, “好，我们先看一半。“ห้在之前的影片中讲解过了，是禁止的意思。“จอด是车子，那“จ是停的意思，所以 ham, “ห้าม就是禁止停车。哪里禁止停车呢？狂、那班 狂วางหน้า是阻挡的意思，那是在什么什么前面，b a n 是房子或是家的意思，所以整个标志是什么意思呢？h a m dot rod 狂วางหน้就是禁止在啊、呃、家门前停车，或是禁止把你的车挡在别人家的前面。 好，那以上就是这个礼拜的泰语标志六的所有做标志内容以及讲解。如果有任何的问题以及心得，欢迎在下方留言让我知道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那我们就下个礼拜见喽！c 考 c o สวั a ดีครับ。